跟大家分享从美国购买德伟电动工具的经验。那这一次主要就是要来买这一组 20V 的电钻起子机组。那这个套装组合里面除了2个主机之外，还有附上2颗电池、1个充电器，还有1个工具包。电钻的型号是 DCD708， 那在台湾的五金卖场我看到 DCD709， 那价格是9000块台币，让大家参考。那这个起子机是 DCF809， 那台湾的卖场呢也是卖9000块台币，所以这2只在美国这样直接买才179块美金，等于说台币才5300多块，所以在台湾买1只德伟的价格，将近可以在美国买4只德伟，是不是价格差超多的呢？现场都有实机，让你可以实际操作，感受它的优缺点。那德伟的机子呢，我觉得真的是蛮扎实的，所以就决定买这一组啦。再来就是打算带这一台桌上型圆锯机，那在台湾我看卖最便宜是19000，最贵到24900。那在美国呢，才卖299块美金，台币9000块左右。而且卖场卖的这一台是比较高贵的7480，而不是台湾卖家常卖的745。这边整理了2台主要差异比较表，给大家作为参考。那这种带推车的行动型的，就15000台币左右。好了，那我们第2样确定要购入的就这一台吧。好了，购，我们先来拍整个卖场，等等再回来搬这些工具哦。回来后我整个傻眼，机器竟然被买走了，架上整个空空的，但是上面好像还有1台库存的样子。来问一下工作人员，那店员帮我查一下库存表，果然还剩1台在架上，所以马上就跟他说我要订啊。那美国我觉得蛮重视这种安全的 SOP， 像他在用这个升降机时，他的前后的廊道就会用栅栏围起来，不让任何的顾客通行，以确保他的作业安全。好了，那挑选好2个我要的之后，再来看一下还有什么可以买的。就看到 Ryobi 这130件起子砖头组，那它上面标榜它价值125块美金，但只卖15块美金，450块台币左右，看起来好像颇划算的。那干脆也买1组吧，好吧，那就这3样啦。够，叔叔来去结账吧。那在美国这些标示的价格其实是都还没有含州税，那每个州的税率是不一样，有的州还有免税的。所以以在这里买的话，它还要再加上州税6%，所以我这次买了这3样的东西，整个价格是521块美金，15000台币，整个比在台湾买了这些便宜的2万多块，相当的划算，机票都赚了1大半的回来了。好了，那接下来就是一个头痛的问题，要把那么大又那么重的东西搬回去，真的是很麻烦。还好现在有 Uber。那我就叫了1台这个休旅车，很轻松的就把所有东西上车了。那这种卖场通常都是开在比较郊区的地方，所以你要拦计程车也不是那么方便，而且你还要走到大马路上去拦，那你不可能拖那么多东西到大马路上，所以这时候有 Uber 这个 APP， 你就可以直接叫它到卖场的店门口来上下你的货物，是很方便的。那服务员问我说为什么要买这个机器，我跟他说德伟虽然在台湾跟大陆制造，但是美国的售价便宜台湾1半以上，然后他就跟我说 It doesn't make sense， 这没有道理啊，怎么会这样？好啦，那最后跟大家总结一下，假如你刚好真的有要去美国的话，其实真的非常建议可以在美国买入这些电动工具，尤其在出发前，你可以先上亚马逊看一下美国当地的售价，有时候刚好遇到那种黑色星期五等节日的特价时候，你也可以从亚马逊直接买下单，然后问可不可以寄到饭店，请饭店帮你代收。那这时候你可能买到的价格又会比卖场便宜更多。那这次我看了这2台机器呢，基本上就跟亚马逊卖的价格是差不多的，所以呢就直接在卖场买啦。那我为了这一次买德伟的工具，我整个衣服
穿着配色还是跟德伟一样黄黑配色的去逛这些卖场，很用心吧？那录了那么多，才发现说自己录的声音完全没有录进去，真的很白痴，讲了一大堆废话。那最后提醒大家的就是，你买这个锂电池的这种充电的电钻组要回国的时候，记得把它里面附的这个充电电池放在随身的行李，要不然你就会被拦下来。另外也要注意一下航空公司它针对托运行李的大小尺寸的限制。那我之前在台湾有先做功课，这个整个包装的尺寸是符合我的航空公司的托运行李的大小，所以这样整个带回台湾一路上是很顺利的，没有任何受到刁难的问题。好了，那今天分享就到这边了。那希望你们喜欢，有任何问题在下面留言。那记得订阅及分享我的频道啦，谢谢，拜拜。